龙战士星源变身器一共有2款，前一段分享过经典款，今天带来它的升级版豪华款。区别在于豪华款多了声光组件，这一款变身器按下触发按键不仅可以一键变形，还有多种音效，持续按下触发按键展示出更丰富的音频语句。一起来试试看。还记得变身器的还原步骤吗？机器人形态转换变身器，脚掌向下翻折，向外旋转大腿根部，双腿向上收紧，并拢双腿扣紧卡扣，手臂向上弯折扣紧卡扣，头部向下卡入内部，变身器还原完成。因为还没有装电池啊，所以现在按手柄上的按钮只会变形，并不会发出声效。我们先来试一下它的变形效果。龙战士星源变身，变身的手感和流畅度要比经典版好很多啊。装电池了。好，装上电池，在手柄的下方有一个开关，我们打开开关会有一个认证音效。龙战士星源认证成功。这个是动画片第1集龙晨飞把捡到的恒星能源注入变身器之后的一个认证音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按下触发按键，机器人形态变身。龙战士星源变身。需要手动完成机器人形态的最终变形。好，机器人形态变形完成，继续按下触发按钮解锁更多音效。变大了吧，龙战士星源！这个是第2集里面的音效。飞火流星闪现！这是第1集初始形态的绝招。我要成为龙战士星源，进入宇宙，让全宇宙都劈成到我的甜点。这就是甜。这也是第2集的音效。龙晨飞决定成为龙战士星源守护蓝星之后说的一句非常幽默的话：战斗吧，龙战士星源！这个也是第1集的音效啊。木清风对第一次变身成龙战士星源的龙晨飞说的话。这个形态下的我可是无敌的。动画片全看完的小朋友可以来评论区评论一下这句音效是哪一集的。加上开机和变身音效，一共是7种音效。在每一次音效响起的时候，胸口的能量仪表还会跟着闪烁。长时间不操作变身器，胸口的能量仪表还会提示行动极限，之后就关机了。这就是豪华款变身器的所有玩法了。我们重新还原变身器形态，再来一遍啊！还原完成，龙战士星源变身。龙战士星源变身。好了，今天这款龙战士星源豪华款变身器的分享视频就结束了。关注雪娱乐园，下期见，拜拜。